嗨，各位爸妈啊，我是天飞，欢迎来到 H3S6的。OK，我们今天来继续我们上一次的，就是我们上一次遇到了突袭，对，那我们这一次呢，就是我们遇到了突袭状况，对，然后我们被魔物突袭了。接下来呢，我们要的话就是去帮忙。那我们现在的主线任务是在机体人类做休息。不过各位爸们应该还知道说，就是我上次发现了很白痴的事情，就是我的克烈斯装备的长弓，所以原本的技能一样都无法使用，非常的瞎。对，那我只好没办法了，所以现在只能找寻武器，然后想办法把那个技能可以再使用。对，好，那我们现在就照做休息哦。那我们上次是接受了雅克纳的委托，对，我们之前对，接受了雅克纳。村子不停遭遇到灾难，果然是在这煞星之日出生的女孩带来的厄运。这女孩已经害死了自己的父母，再不把她扔出村子，我们都会被她害死。村长，请下决断吧，要救村只能这么做了。没错，把这受诅咒的女孩赶出我们的村子。天啊，可以死！当时他们说的话，我听不太懂。回过神来时，我已一人被丢在荒山中，不知为何，已经拼命地往前走。饿了，累了，弄不清楚方向，倒下。耳边不断缭绕恐怖的声响，是我自己的声音吗？不知过了多久。一阵温暖触感传来，仿佛带给我新生一般。那双手的触感，我一辈子不会忘记，一辈子不会忘记。啊，是伊尔的过去，好久没梦见以前的事。再到外面去吧。喂，伊尔，这样不行啊。哦，一定会发生什么不好的事情。对啊，伊尔，你这傻傻的。记录结晶散发的光辉是否触碰？好车，哪里？啊！这些日子好像想得明白些了。伊尔几乎从有记忆以来就一直赖在姐姐身边，可是伊尔总帮不上姐姐的忙，一路上都让姐姐操心。洛帅大哥和米里欧大哥不一样，他没有办法带大家通过难关，伊尔只能当着被保护的角色。伊尔在任性的想一直待在姐姐身边，一定会拖累姐姐。想明白了。啊！不能感应到我在附近，看来你也逐渐正视自己的天赋了。到底为什么找上我？我说过，你有独特的天赋，我可以完全帮你发挥你所拥有的力量。你隐约察觉了吧？你出生时对应的星象，造就你完美的体质，让你轻易能够接受魔界的力量。你是谁？哈哈，幸会，我是朱葵教教主朱轩。雅克那小子说的真不错，只要你成为我的弟子，就能完全补回我教的损失。朱葵教就是那个吸人鲜血的魔女。感谢你们帮我教训那个没用的徒儿。放心，以你的天赋，成就一定能远远超过他的。姐姐说，那些人都是丧心病狂。哼，不过是获得力量的方式不太一样罢了。获取魔的力量就是你的天赋。回想一下，你为什么想要力量？你心里的愿望是什么？我想要力量，我想要能保护姐姐。
哼，这就对了。哼，一堆小虫子在别人的地盘，真是服手服脚。这样吧，我就先让你体会魔力涌入身躯的快感。等等我！有人呢？你发现的也太慢了吧，克里斯！快！可是我现在最头痛的就是我没有武器啊！快！怎么一大早就跑到外面来了？没事啊，只是睡不着，出来晃晃而已。怎么了？脸看起来很憔悴。没事，休息一下就好了。快回房里好好休息。天啊！一个时辰后，那么由我带领本部人马正面攻击。我带领剩余人马留守，虽然人不多，但请放心交给我们。也有小姐请留在基地休息，请多担待。请放心交给我。然后我们3人从西路走，趁隙从小径突入对方据点。正面攻击的部队是吸引对方主力，尽量拖延时间，不知便且战且走。放心吧，别看我这样身手 OK 的。嘿，看来关键成败就在我们身上。是，也请各位信任我们。突入作战，我们是有配合经验的，拜托你们了，弥留大人还有2位协力者。好，事不宜迟 ，Go Go！ 好哦，弥留加入队伍，落下加入队伍。在担心小妹妹，担心的话，何不留下来照顾她呢？不需要这么做，不用担心。既然决定了，我就不会再顾虑其他，完成眼前的事再说。谢谢你，克里斯小姐，我们确实需要你的力量。好啦，赶快成功打爆那傻教团，就能赶紧回来咯。OK 的，出发吧。清晨那时，希望是我想太多了。好，他说要从哪里出？按错了。突入4号教团基地。我后来发现 A 可以发现特殊对话，太神了。好，他说从哪边突入啊？这里吗？不好意思，请问要从哪里突入呢？这里吗？哦，看起来，哎呦！我在这里负责接应和确保，有需要物资吗？好啊，有没有装备？我需要装备。没有装备，我需要装备啦。那我买一点 MP 好了。不是，10罐就好。我需要装备啦，不然克里斯。烦欸！你看他完全没办法用技能，真的是很废耶。圣灵疗法，超痛的啦！我真的觉得米利欧伤害是最低最没用的。超痛的！使用医术紧急包扎，斗技降龙伏虎，咒法近身退散。克里斯！好痒！我天啊！别再打克里斯了，超痛！用一点圣灵疗法，你还会补血啊，小子！
轻轻，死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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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全部使用普攻 ，OK， 成功打赢这场会战。哦，反正其实不太想遇怪，撤退好了。只是希望有装备可以拿啊。哪里可以拿到装备啊？撤退失败，尴尬了！哇！这些人全部都打在弥留身上。没有技能可以用，这很麻烦。好痛哦！我要再打米里欧了，他好可怜哦。哦，好痛哦！奇怪，米里欧不是坦克，怎么一直打在米里欧脸上？来一点咒法，花火不要好，晕眩，看起来比较猛。晕眩 ，yes， 赢电，拜拜。这有东西。樱桃，哇，这里路有点多哎。哦，哪里搞的？心之绊，刚才是怎样？那颗石头直接就这样飞走哎，太瞎了吧！啊！有宝箱，是不是应该回去拿那个宝箱啊？我要回去拿宝箱，而不能使用元素啊！不是元素，玄素。完嘞！太痒了吧！等一下，2次都 miss 哎，这太扯了。落下你的雷！哇，好痛！哦，暴击！等一下，先没有地方可以回去吗？我想要回去拿那个宝箱，不，太快了，等一下，这看过了。不动，强能之章。血水，现在不错了，完全不会碰到他们。我就神奇睡袋，我不要再睡袋了，给我武器，我要克里斯的武器。下面还有路，我去下面看看。我要武器！哇，我的克里斯快废了。
都不打还好吗？不知道会不会怎样。先上楼。屁呀！一上楼就有怪，太 OP 了吧！哦，我发现有人暴击好痛哦，多暴击几次，快点！哇！等一下，这伤害量不成正比啊！等一下。哦，存个档，冲啊！哎，哦，好多钱哦！哦，这里是进不去的，我们就下楼喽，走另外一边。这音乐超紧张的哎！什么？刚刚说什么？觉得这个设计有点小小的失误，就是我按着 Shift 走路啊，会直接把对话跳掉啊！哎呦，有武器可以拿。我需要武器啊！拜托，给个克里斯的武器。上来跟你打！哦，还2个人，完了！哦，好痛！我的个，我miss！等一下，你可以用斗绝技。哇！哦，好痛哦！等一下，然后补攻一下好了，给他补自己，再让克里斯救一下你。我还扣魔，等一下，好痛！哇！普攻好了，用个击杀军令，鼓掌！拜托，我有武器，铁质钥匙就不是武器了。跪求武器啊！作者哪里藏一把武？我讲错什么？这不是昨天那帮可疑人啊！果然是那群走狗的人。果然，你们就是屡屡发动侵略的教团成员。侵略，这本来就是我们的地盘啊！你们才是雷菲欧来的走狗。对，要不是你们闹事闹太大，我们才懒得大老远跑来这里教训你们。跟他们不用多说，自己送上门来，要你们插翅难飞。哎呀，你们好像少一个人啊，还敢闯进来，真是不知好歹。这样人数就足够降服你们。哇，好痒哦！发现我们的伤害对他不太够哎。哇，会有点痛。No！ 我发现弥里欧真的超烂的。有一个可以晕眩一下，中毒了，还被蛊惑。
等一下，我发现一个奇妙的东西，等一下。无法解除蛊惑，这是什么？看起来很猛，好痒哦！等一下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，等一下。先解除一下蛊惑状态，有没有解除我方全体什么？没有，哎呦，全图除了中途之外的异常状态。等一下，等一下，我快这不想要死人了！哦，解除了，解除了。等一下，等一下，好痛啊！还不够啊！哇塞！等一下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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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等一下。等一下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！痛！太痒了吧？等一下。帮克里斯补个血一下，然后你开一个全体补血，好痛哦！等一下，我的克里斯快死了。等一下，等一下，还过分了。等一下，等一下，我克里斯现在是不分敌我了。不要再打他了，他好可怜。如果两者都恢复的东西啊。回个自己 NP 好不好？哇！等一下，不要再打他！不要再打哦，落下很可怜啊！不要打米里欧，不要打米里欧。锁定。啊，等一下，我先开一下那个绝技，然后救一下自己好不好？快死了！不要再打米里欧了，我翻脸哦。差一点。啊！等一下。先杀一下一只好不好？
这样子很难打。好，弄死一只了。哦，再来，无血，你这个，你来个技能，看能不能晕眩。没有成功。不是，按错了。再一次。还是没有晕眩。都没事还好。好痛哦！快点，快点，快点！我中毒。哎，击杀军令！哦，我的克里斯，杀杀杀杀！耶嘿！升等了，升等了，升等了！不错，不错，不错！终极治愈，火陨术，哦，嘿嘿。存个档，然后补一下自己，然后使用物品回个魔 ，NP 恢复。那时候买的东西在哪里啊？莫名水吗？不是，静心干衣全身。好，这个。好 ，Go Go， 找东西，找武器，奇异羽好，没有，下一个，太嚣张了吧！该死，怎么已经杀进来了？来人，来人啊！你就是领导4号教团胡洛非维的领导者吗？什么4号5号我听不懂，是冲龙魂指引的苍龙圣教。哎，那杀这些入侵者，老大，外面的人似乎已经被打倒。哎，真抱歉啊，我们趁着你们家主力外出的时候溜进来，你门口守卫也被我们放倒了。什么？你们知道招惹苍龙圣教的后果吗？你们全都会死无葬身之地。先关心一下自己啦。呵呵，没有苍龙之魂。好像很厉害，苍龙之魂，请引导我们消灭这些异端。好像很猛，那就这真的是，完全不能用，气死我了。那就只能普攻了。等一下哦，这个。是哦，这看起来蛮猛的，这太痛了吧！等一下，等一下，在跟我开玩笑吧？哇，这什么鬼？九斗！等一下，你解除不是按错了，你解除一下他的所有东西，然后你尴尬了。
这个，这个，不行啊！等一下，有没有做回去 HP 的？这个，我错人了，我克里斯才对啊！等一下，等，我不啊！等一下好不好？不要让克里斯一直死掉了。哦，等一下，不要再打克里斯啊，翻脸哦！好，等一下，有个 NP， 我发现有人没有 NP 可以用。哇，等一下。痛！然后你，你拿个小 HP 补一下克里斯的血好。好痛哦！怎么打他这么痒啊？会搞错？糟糕！哎呀，不要再打克里斯！我真的超没品的。不要再打克里斯了！哇！哇！等一下，叫多妈的！哇！我才刚补血，不要这样。很好，剩一只。好说啦，打爆你！也嘿，可是我的克里斯怎么快死了？啊！不能用，为什么？会沉默还是禁言之类的，对不对？算了，攻。麻烦哦，还会自己补血哦，你补太多滴血了吧？不要，我要 F 区恢复中就好。我拿到 MP 了，只有我刚眼馋哦，我要 HP， 我拿 NP， 刚刚可以弄掉。等一下，开一个绝技跟他拼了。不过他血好多哦，打好久。还没死啊！
哦，很痛哎！给我打爆他！啊！今天就可以破了你们！再一次绝技，冲啊！ Yes， 破了你们4号教团，右神等。说3道4是什么技能？可恶！你们想做什么？什么弥留小狗？这家伙就是这支派的领导者，杀了他吗？杀了他？是啊，我们可没有带着俘虏走的人手。 放过他，铁定会反扑啊！敢杀我，触怒长龙圣教的下场，你们可知道？哎呦，杀掉这些人，岂不瓦解这吩咐最简便的方法？这怎么？弥留小哥身为军人，该不习惯杀人吧？算了吧。哎，这家伙看起来就是蠢蛋，写着基地内没有任何家眷，只是个敢死队而已。谁是蠢人啊？你们才是蠢人！总之。 这种团体杀掉之后，领导者未定能瓦解，把他弄昏，赶紧去接应我方人员才是重点。哇！是啊，我们身处险境，别这种引起疯狂反复的事情。好吧，你们有理。弥留小哥，别忘了我们在战场，不能心软。 米里欧等人在基地竖起了北非欧的旗帜，4号教团前方开始溃散，贝雷欧部队成功杀了进来。众人仅带走少许俘虏，并放火烧了基地。呵呵，不愧是米里欧，都是大家的功劳。况且实际也有不少弟兄伤亡，是我的责任。别这么说，弟兄闷了很久，痛痛快快打了一场，士气都上来了。 大家愿意跟我作战，十分感激。回去休息吧，还有很多事情。OK。然后呢？我要自己移动？不是吧？等一下。 所以我现在要自己克里斯一个人自己回去找到我的1、2吗？好吧，看来我们存个档，然后回去找1、2，我们这节 episode 就结束，拖太久了啊！等一下，没有必要读哦，要带你们。哦，回城，原来是找错人讲话了。开始，基地被袭击了，快进去看看。啊！哦，怎么会？发生什么事了？1、2呢？快点往里找找。哦，姐姐，不用担心我。 是1、2的笔记，除了字条，再也没有其他线索。整个机器找不到任何人，半个人影都没有。无话说想，至少未发现我方人员死伤。但基地被破坏这么严重，很难说没事啊。外面很敌营被击袭啦，这可急死人了。入口被破坏，但是全都被破坏，却没有血迹，还有伤亡。1、2到底？ 大妹妹，你怎么看？基地被破坏，小妹妹和那些军人全都不见踪影，但又没看到血迹。这种通常应该是自己破坏基地吧？我觉得是撤退了。
哎，对啊，卡特是建立据点的元老之一，要有撤退密道，他铁定清楚。原来如此，也就是说，敌人来袭而守军关起门抵抗，以便从密道逃脱。之后基地被破坏，冲进来，可是守军已经撤退了。这样推论算乐观了。我们是不是如果有一间在下面的办公室？这样吧，你赶快回去通知部队这里的事情，赶紧退避到其他地方，免得被突袭了。我们3人来寻找密道，并设法找到他们。好吧，但是这里可能还被盯着，大家小心。好。伊尔小姐一定不会有事的，一定是卡着他们一起撤退了。是啊，凭小妹妹身手，一般教徒是动不了的。我没事，去找密道吧。OK， 先到楼下办公室吧。好 ，OK， 没想到我们破了10号教团之后，后面紧接着是更紧张的，我们的基地已经被爆了，而且完全不知道发生什么事情。那我们这一集 episode 就到这，下一集恐怕又是一个煎熬的难关哦。那我们下一集 episode 见喽 ，See you， 拜拜。